今天开始将有序恢复社会生产生活秩序，同时继续加强社会面疫情防控。深圳湾口岸的旅客清关服务时间由今天起调整为朝十晚六，货物清关服务则是维持24小时。中国驻美大使秦刚接受美媒访问时强调，中国没有向俄罗斯提供任何军事协助，也坚持反对战争。俄乌战事已经持续了25天，西方分析认为俄军前线得不到足够补给，使战局陷入僵持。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向以色列议会发表讲话，呼吁以色列给予乌克兰更多帮助，并且加入制裁俄罗斯。美国总统拜登本周将前往欧洲出席北约领导人紧急会议，但是没有前往乌克兰的计划。早上好，欢迎搭乘2022年3月21号星期一的凤凰早班车，我是郭阳子。首先带您关注今日头条。深圳市目前已经基本实现社会面动态清零，从21号开始，深圳市将有序恢复社会生产生活秩序，同时继续加强社会面疫情防控。深圳市政府副秘书长黄强在疫情记者会上宣布，从3月21号开始，深圳全市公交、地铁全面恢复运行，全市党政机关、企事业单位、生产经营单位等恢复正常工作秩序和生产经营。经过一个星期的持续奋战，在全市上下和全体市民的共同努力下，我市已经高质量完成了3轮全员核酸检测。全社会和广大市民最关心的社会面初筛阳性数已经从最高的38例快速下降到18日的4例和昨天的1例。除个别区域外，全市大部分区域已经连续多日无社会面初筛阳性报告，绝大部分新增病例在集中隔离点、封控管理区和重点人群中被发现。黄强表示，在过去7天中，全市完成3轮高质量核酸检测，以最小的代价实现了最大的防控效果。下一步将继续实施分区分级差异化疫情防控举措，在尚未实现动态清零的区域实行白名单加精准核酸制度。一是继续加强社会面疫情防控，全市封控区、管控区、防范区严格执行疫情防控相关政策。福田区尚未实现社会面动态清零的部分区域，滨河路以南、桥城东路以东、红岭南路以西，管控措施由福田区疫情防控指挥部根据疫情形势另行公告。继续加强社区小区管控，全面加强社区小区城峰村维和管理，严格落实测温、戴口罩等防控措施，落实扫场所码加电子哨兵等要求。下一步，针对产业链供应链企业，深圳市将实行一企一策、一厂一案分类差异化防疫措施，确保产业链供应链安全稳定。凤凰卫视高月佳、武志晨深圳报道。深圳从21号开始全面恢复公交、地铁运行，社会生产生活有序恢复。有内地学者表示，深圳在面对新一波疫情之下，老打法有新技术，不仅提高了抗疫效率，也用相对小的成本将经济损失降到最低。深圳从21号开始不再执行全市范围的封闭管理，地铁、公交正常开行营运，社会生产生活有序恢复。市民可持48小时核酸阴性证明进出社区，社会面初筛阳性数从最高的38例到19号的1例。一周的时间，深圳利用居民白名单管理、动态调整核酸采样、好转一片、恢复一片等新的策略和措施，达到社会面的初步清零，实现防疫与社会发展的动态平衡。我觉得它背后就是执行国家政策不动摇，然后呢，这个整个的这个管控的这个力度方式都是完全是应对了这样一个发达城市的客观需要另外就是说，我觉得全市的市民也有高度的自觉性，予以了积极的配合，
学者说，中国动态清零的政策正在基层实践中创造出更多新的经验。精准防控啊，三区啊，还有一些其他的配套的这政策措施，不同区段、不同的这个人群，他都采取了不同的一个管控模式，能看得出来，这个疫情管控在日益的精细化、日益的精准化。我觉得这个方面来讲，我认为这个远远没有走到头。我认为下一步深圳的这个疫情防控仍然会向更加精准化的方向来发展。针对产业链、供应链企业，深圳市政府采取一企一策、一厂一案的办法，确保企业正常生产运营，并成立专项小组，响应解决企业在防疫、员工食宿、物流运输等方面的问题。凤凰卫视陈文熙、李庭生，深圳报道。相关消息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大公报的报道。报道提到了深圳已初步实现了社会面动态清零的目标，全市疫情形势总体可控，而切断传播链，深圳胜在快是体现在了五个方面。第一点，措施调整快，在社区筛查当中发现病例之后，立即全市启动三轮全员核酸检测。二呢是核酸采样快，提高采样点的密集度，推动核酸采样进楼栋、进园区、进企业，方便居民就近采样。三呢，则是人员落实快，福田区一天2000多名公务员下沉一线，就地转成志愿者。四是溯源流调快，4个小时就完成了流调溯源，快速精准锁定目标人群，查清活动轨迹，摸清传播链条。而第五个方面呢，则是阻断传播快，强化重点区域的管控力度，快速精准划定三区。那么相关话题我们也是提到了，深圳自3月14号以来，已经在全市范围内完成了三轮全员核酸检测，基本实现了社会面的动态清零。今天起是将有序恢复社会的生产生活秩序，而公交地铁也是全面恢复运行。相关话题马上邀请时事评论员郑浩先生来为我们做点评分析。郑先生好。你好，你好，杨子。我们看到深圳自今日起呢将会复工复产啊，那么您认为这对香港的疫情防控都有哪些启发呢？又对香港社会有怎样的意义呢？深圳自疫情爆发以后呢，用了7天的时间对全市进行全面的一个核酸检测。今天开始，3月21号开始呢，就已经基本恢复了啊正常的生活工作，公交地铁也开始恢复啊正常的运作。那么这个经验呢，确实呢是值得香港特别行政区来很好的来学习。我个人的一个观察呢，就是深圳之所以非常能够迅速的来实现动态清零，主要有三个非常重要的啊成功的经验。第一个呢就是雷厉风行，第二一个呢就是齐心协力，第三一个呢当然就是能力配套。雷厉风行呢，就是我们知道啊，疫情就是敌情，当疫情爆发的时候，唯有第一时间迅速的采取行动，立即的啊进行啊对传播链的这个阶段啊来控制疫情的传播。那么在这方面，一个非常有效的措施呢，就是进行全民的核酸检测，找出病毒的这个携带者，找出源头，然后呢立即采取行动来切断在小区在社会的一个传播面。这样的话呢才能够控制流行疾病啊。流行疾病的一个特点呢，就是因为它传播快，所以呢必须要在第一时间就要掌握这样的一个疫情的发展的势头，立即采取相关的有效的措施。雷厉风行是第一条。第二一个呢，就是上下齐心合力。所谓齐心合力呢，就是当政府有这样的一个行政的命令，那么所有的人都必须积极的参与，无论是学校、小区、机关单位啊，都要在第一时间来响应、来执行相关的命令，进行核酸检测，来配合政府完成相关的一个防疫的措施。第三一个呢，当然就是能力上的配套。我们知道啊，所有的这些都需要有能力，就是说呢，核酸检测大规模的核酸检测就必须要有志愿人员，要有相应的核酸检测的手段，能够迅速的来对全市的这个市民呢采取这样一个核酸检测，并且在第一时间能够得出结果。而且呢，我们知道啊，在深圳市进行了三轮的核酸检测，那么这样的一个力度，如果没有相应的能力的配套的话，只是凭空想象，那是完全不能够做到。所以呢，这三点我觉得呢，香港特区政府呢应该很好的要进行借鉴，很好的学习。当然呢，这个归根到底其实呢就是一个主观和一个客观的啊两方面的一个配合。主观就是无论你在什么地方，无论是哪个国家、哪个城市、哪个区，只要你领导
有主观的愿望去做这件事情，那么就一定能够做啊。如果说你主观上拖拖拉拉，要观察，要研究，要想办法，要制定相应的措施，那么这样的话的第一时间就会错过了。那么疫情它不会等待人们去来啊筹划好、计划好之后才不去传播，对吧？那么我们知道呢，就是第一时间就要掌握这样一个时机。当然，客观上就是我说的，要有能力啊，要有相关的一个配合。主观愿望是对的，但是如果没有能力上的这样的一个相能够对应啊实现相关的一个检测措施的话，实际上主观的愿望也是白搭啊。所以呢，从这方面来看的话，香港特别行政区应该很好的来学习深圳的这样一个抗疫的经验。香港的疫情呢，已经拖了有从一月底爆发到现在已经将近三个月了，然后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呢，仍然没有相应的一个决策。这个呢是造成了香港第五波疫情迅速蔓延非常严峻的啊一个客观的一个事实。那么在这方面的话，香港付出了惨痛的一个代价。好，刚刚呢，郑浩先生提到了三点非常重要的经验啊。第一个就是雷厉风行，二呢是齐心协力，三呢是能力配套。也谢谢郑浩先生的精彩点评。接下来我们再来一起关注香港疫情。香港特区政府发言人公布，深圳湾口岸的旅客清关服务时间由今天起调整为每日上午10点至晚上6点，直至另行通告。发言人表示，鉴于香港本地疫情仍然严峻，个案数字仍然处于高位，为进一步预防本地个案输出和配合内地的抗疫工作，两地政府经协商后同意调整深圳湾口岸的旅客清关服务时间。为免增加两地公共卫生风险，市民应避免不必要的跨境人员流动，而旅客也需密切留意并遵从目的地检疫以及检测安排。深圳湾口岸的货物清关服务则是维持不变，继续24小时通关。现时陆路口岸当中，深圳湾口岸和港珠澳大桥香港口岸仍然维持旅客清关服务。而香港特区政府与深圳市政府过去曾两度调整深圳湾口岸的旅客清关服务时间。相关情况来看一下今天《星岛日报》的报道。第五波疫情之下，特区政府收紧多项防疫和社交距离措施，现行社交距离措施呢将会在4月20号届满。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表示，最快于周一，也就是今天，就社交距离措施做中期检讨以及交代。而他透露，其中一部分内容呢将会是如何分阶段放宽措施，并且正检视针对9个国家禁飞措施，但同时也要防止疫情反弹，绝不能掉以轻心。而消息指出，当局极大可能放宽入境限制，包括修改熔断机制，取消英美等9个国家的禁飞令，同时也有机会将抵港人士的14天隔离期减到7天。而林郑月娥强调，现实疫情仍然严峻，虽然好像已经过了顶峰，但是一定的向下趋势，在污水检测以及市民出行的数字来看是仍有反弹，因此不能够掉以轻心，要视乎疫情才可以决定在什么情况之下才可放宽社交距离措施。接下来再来关注的是香港卫生防护中心公布，截至20号的0点，香港新增14149宗新冠病毒确诊个案，连续两天的单日新增个案是低于20000宗，包括5876宗核酸检测确诊个案，以及8273宗快速抗原测试个案。而香港当局强调，无论是科兴还是复必泰疫苗，都能降低80岁或以上长者的死亡率。在确诊个案中，4宗为输入个案，另外再增246人死亡。80岁以上没接种疫苗长者的死亡率是15%，是打一针后死亡率的3倍，是打齐两针的近6倍。对于有报道指注射疫苗后死亡的长者，大部分都是打科兴疫苗，当局认为相关报道有误导，强调无论是打哪种疫苗，都提供足够的保护力。在社区的老人呢？大概80%以上咧，都係打科興嘅。咁而打復必泰嘅咧，就係大概20%。打咗一針科興咧，其實嗰個死亡率咧就係5.83%。打完一針復必泰咧就3.44%。其實兩個咧都係有2至4倍嘅保護力嘅。咁所以咧就。
其實個問題就是不是打什麼針是對那個保護力是有影響，而是主要都是究竟有沒有打針呢。另外，香港医管局表示，本月初启用的青衣方舱医院从20号起将转交由私营医疗机构接管，派驻医护人员提供服务，而医管局的医护人员将派往其他设施提供服务。凤卫视吴新纯香港报道。香港在启德邮轮码头设立暂托中心，照顾新冠确诊长者，总共提供约1200张病床，是目前规模最大的暂托中心。首批约400张的病床即将率先启用。负责管理的社会福利署已经安排足够人手照顾长者，包括一批设署直接聘请的内地照顾员。香港第5波疫情下，旅游业停顿。当局将使用率比较低的启德邮轮码头改建成暂托中心，是目前规模最大的暂托中心。这里将接收由医管局转介感染了新冠病毒的轻症长者，以及正在康复、适合出院的长者。地面层的这个厂区加装了大约400张病床。负责管理的社会福利署表示，暂托中心总共分3个厂区，2楼2个登船大堂有大约800张病床。每个厂区由大约160至170名照顾员负责。一般的三餐的膳食咧，就唔系话就咁一个饭俾佢嘅，我哋都要贴身设计嘅。如果佢本身系佢系唔能够食一啲好固体嘅嘢嘅，我哋可能要有一啲粥啦，或者系甚至系软餐咧，会提供俾佢哋啦。除了社会福利署人员，这里也设立了多个空间比较大的治疗室，有医管局的医生和护士驻守。每个厂区大约400个床位，分别共用大约20间厕所和20间淋浴间。喺个比例上咧，就大体我哋都觉得都系适合嘅。其实大部分长者咧，亦都可能佢都有佢自己嘅需要，可能要用尿片啊，可能佢可能卧床咧，亦都未必系即系适宜咧，系去可能去浴室嗰度清洁嘅吓。咁呢啲我哋就要喺佢个床上边咧，系同佢做一个即系个人嘅护理啦。记者在现场观察所见，由于邮轮码头内部空间比较大，床位之间有胶板分隔，床边有柜子摆放物品，病人的活动空间比其他室内体育馆的暂托中心稍大。病人离开病床以后，可以在这个小范围里面稍微的走动，也可以坐在凳子上面休息。社会福利署为所有入住的长者准备了一个小小的物资包，里面有纸巾、毛巾、牙膏、牙刷，还有小杯子，也准备了一个清洁的消毒液给长者使用。三个厂区分别由3家机构的专队照顾长者，其中一家机构表示，其专队中有至少84名内地照顾员参与。廣東話佢哋都係好，即係大家都係清晰咁樣交流咯。咁偶爾可能加1、2個啲詞彙上面嘅補充就已經可以。咁我留意到佢哋其實每一個人都係好熱心，即係都係想幫手做呢件事。咁有嗰個心，然之後再大家點樣磨合，嗰啲慢慢需要時間，但係其實 so far 係 OK。他估計入住的長者需要護理程度較高，要特別悉心照顧，包括關心他們的行動和餵食需要。凤凰卫视显智香港报道。香港特区政府宣布推出临时失业支援和新一轮保就业计划，作为疫情下的止痛剂。而香港未来增长，除了止血，如何补血才是关键。香港是以贸易起家的，那贸易未来仍然会是香港发展的根基。但是香港目前的贸易物流面对很大的挑战，电子商务的崛起，全球贸易格局的转变，新贸易模式的出现等等，这些因素都正在颠覆香港传统的贸易角色。那么香港的贸易物流如何转型升级，应对这些颠覆性的趋势，这些也都需要我们制定产业发展规划的来指引。纵观香港发展的历史，我们从来没有制定过真正意义的产业发展蓝图。这种政府不直接参与引导经济发展的模式，在过去也许可以，但是在今日的区域竞争格局下已经不可行了。我认为香港经济结构单一，就业结构两极化，中产阶层萎缩，年轻人难以向上流动的这些问题，靠市场并不会自发去解决。我理解您说的香港经济老的定位面临新挑战，需要重新去规划。其实大家都看到，不论时间长短，疫情呢都会自然的回落，
但是香港社会已经百业萧条，满目疮痍啊。作为国际金融、航运和贸易中心，您怎么评估香港因为疫情伤到多重？等疫情回落之后，又应该怎样去疗伤恢复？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控制疫情当然是目前的第一要务，但是我们也是时候为疫后经济的发展要做出准备。短期的措施我个人不太担心，在刚刚公布的财政预算案上有一系列的逆周期的措施，单是一项消费券就动用了660亿元，再加上多项抗疫措施同埋逆周期的措施呢，投入超过1700亿。这些措施有助于在短期缓解市民生活的压力和推动经济的复苏。但是相比之下，我们在长远谋划方面的投入同短期和中期措施相比是显得不成比例的。即便疫情今日就完结，其实香港几年之内都不可能回到2018年6500万游客访港的那种壮观的场面。很多靠游客消费带动的传统行业，他们赖以存在的生存环境已经消失了。那么在抗疫基金和消费券用完之后，几十万的旅游和相关从业人员，他们何去何从呢？我认为他们已经很多人已经回不到从前的岗位。那么我们必须马上开展新的经济规划，创造新产业、新就业，协助必须转型的从业人员过渡到新的经济板块当中。疫情过后，我认为香港还必须做另外一件事，就是制定同产业发展规划相匹配的人力资源发展规划。目前香港的人力资源市场面对一系列的问题，一个是人力资源错配的问题。一方面，旅游业将会面对一轮大洗牌，会有大量过剩的从业人员。另一方面，香港不少行业如建造、安老、机场地勤等等，都面对人才和人力资源不足的问题，所以存在一个人力资源的错配。再有就是近期移民潮导致人才流失的问题。我见到有调查发现，中产和高端技术人才流失的情况问题比较严重，包括工程、财务会计、信息科技、医疗行业等等。再有一个就是人口结构的问题，香港的生育率非常低下，人口快速老龄化，这些问题未来都需要一系列政策的配套，需要政府仔细制定人力资源发展规划，提供政策资源和指导，让人力资源同产业发展基本匹配，从而给中产和基层带来更多和更高质量的发展机会。凤凰卫视蒋晓峰香港报道。随着中央援建香港的社区隔离设施和本地酒店隔离设施陆续投入使用，2月底，香港保安局从不同纪律部队抽调人员，成立了抗疫特遣队，负责管理社区隔离设施等工作。他们通过社区化管理，及时与隔离者沟通，让隔离生活方便舒心。他们用温度计去测量一日三餐的热度，用心让儿童隔离者感受到家人般的温暖。今年2月底，香港保安局从不同纪律部队抽调人员，成立了抗疫特遣队，也吸引了超过1000名退休纪律部队人员加入。他们有人负责管理社区隔离设施，有人参与个案追踪及后勤等工作。来自香港警务处的刘家业，则穿梭于中央援建的位于青衣、新田和港珠澳大桥香港口岸人工岛的多个隔离设施，和不同的纪律部队进行沟通，了解他们的日常管理工作，上报给上级，以优化服务保障。目前在港珠澳大桥香港口岸人工岛等多个隔离设施推行社区化管理，每名特遣队员负责大约40个隔离单位的服务保障。隔离者可以通过即时通讯热线群组第一时间在群组里说出自己的需求，而特遣队员则24小时在线帮助他们解决问题。这个房间就是我们的热线中心的地方，其实我们这个社区隔离设施就是用了小区管理形式的，我们除了给了一个热线电话他们之外，我们的人员也会透过一个 WhatsApp 的热线去主动跟入住的人士联络的，如果他们有什么需要，例如我得一些日常用品不够的话，他们都可以迅速利用这个 WhatsApp 的群组联络我们的职员，我们的工作人员也很快将他们需要的物品送到他们的房间。管理隔离设施工作事无巨细，
一日三餐的设计要结合卫生署的营养搭配建议和入住者的宗教信仰需求，提供四到五份选择。除此之外，餐食也需要保持适当的温度。嗱，为咗确保食物嘅质素啦，同埋送过嚟咧个餐盒咧个温度咧系符合标准嘅咧，供应商佢哋嚟到嘅时候咧，都会同我哋嘅工作人员咧一齐量度咧呢啲食品嘅温度，咁咧确保咧食品嗰个温度咧系符合标准，咁入住人士咧都系食到暖嘅饭餸。温度不只体现在每一餐饭的口感上，更体现在对儿童隔离者的关爱中。特遣队员了解到哪些隔离单位中有儿童隔离者，并把社会捐赠的毛绒玩具及时送给他们，为他们的隔离生活增添快乐。有一次我们就是收到有一些玩具捐赠，那我们就立刻在名单上了解一下入住了的人士有没有哪些是有小朋友的，就将这些公仔送给他们。那我们值得提的就是到第二天，他们是透过这个 WhatsApp 那个热线群组，他是发短信给我们，入面的内容就写到说是苦中一点甜，也多谢工作人员送上这个关怀。在采访当中，嘉业说在一线的这些特遣队员不会心想自己如何辛苦，而是心想的是如何让这些隔离者在这些应急兴建的临时设施当中感受到细节的服务，让他们健康的从这个临时的家回到自己的家。凤凰卫视王峰香港报道。稍后回来带您关注更多消息，一会儿见。再来一起关注俄乌局势。中国驻美国大使秦刚接受美国哥伦比亚广播公司访问时强调，中国没有向俄罗斯提供任何军事协助，也坚持反对战争，将竭尽全力缓和乌克兰危机。秦刚表示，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和美国总统拜登的视频通话坦率、深入而有建设性，中方的立场非常清晰，就是支持和平、反对战争，并不想看到乌克兰今日的情况，呼吁立即停火。而中方也正在促进和平谈判并运送人道物资。秦刚强调，乌克兰问题有其复杂的历史因素，而谴责无助制止暴力，质疑会否对俄罗斯产生任何影响。中国与俄罗斯维持正常的贸易、经济、金融以及能源合作，并继续促进和谈，透过谈判以及外交促成立即停火。俄乌战事已经持续了25天，俄军继续攻击基辅等多个大城市，并且再次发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摧毁乌军设施。而西方分析则是认为，俄军前线得不到足够补给，战局陷入僵持。南部马里乌波尔市政府则是指责俄方强迫当地居民撤离到俄罗斯。而泽连斯基20号表示，已经准备好与普京面对面谈判，并且警告称，倘若俄乌谈判失败，或有可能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目前俄乌谈判仍然在继续当中，有消息说双方代表团新一轮谈判可能在21号以视频的方式举行。再来关注的是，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20号接受美国媒体访问，表示已经准备好与俄罗斯总统普京面对面谈判，并且警告称，倘若俄乌谈判失败，或有可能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泽连斯基当天又通过视频连线的方式向以色列议会议员发表讲话，呼吁以色列给予乌克兰更多的帮助，并且加入对俄制裁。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通过视频向以色列议员发表讲话，呼吁以色列对俄罗斯采取更强硬的立场。本身是犹太裔的泽连斯基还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与二战时与纳粹大屠杀做联系。Послухайте, що каже Кремль. Просто послухайте. Там звучать навіть терміни такі, які звучали тоді. І це трагедія. Коли нацистська партія йшла в Європу і хотіла знищити все, знищити всіх, хотіли підкорити народ і не залишити від нас, від вас нічого, і навіть імені і сліду. Вони називали це остаточним рішенням єврейського питання.
泽连斯基当天接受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访问时表示，已准备好与俄罗斯总统普京面对面谈判，但不接受妥协，并警告称，倘若谈判失败，或有可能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So I think that we have to use any format, any chance in order to have a possibility of negotiating, possibility of talking to Putin. But if these attempts fail, that would mean that this is a third world war.目前俄乌谈判仍在继续，消息说双方代表团新一轮的谈判可能就在21号以视频方式举行。有份斡旋俄乌冲突的土耳其外长恰武什奥鲁20号表示，俄乌谈判有取得进展，虽然要达成协议并非易事，但见到双方已接近达成协议。而乌克兰20号发布的一项民意调查显示，1000名18岁以上的受访乌克兰人有 74% 支持总统泽连斯基与俄总统普京就结束战事进行直接对话。另外高达 89% 的受访者表示可以接受在俄方不撤军的情况下与俄方签订临时停火协议。凤凰卫视综合报道。俄乌战事已经持续了25天，俄军继续攻击基辅等多个大城市，并且再次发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摧毁乌军设施。俄罗斯国防部20号发放新视频，指俄军空天部队在无人机的帮助下攻击乌军多个目标，摧毁了乌方多个自走炮、榴弹炮及装甲车，不过报道未有提及攻击的时间及地点。乌克兰首都基辅一座楼高十层的公寓楼被炮火击中，地上留下一个大坑，两辆汽车损毁。基辅市长克利奇科到场视察，他说公寓楼旁边一所幼儿园几乎被击中，事故中有数人受伤，需要送院。基辅当局表示，俄乌开战以来已经有228名平民死亡，另外912人受伤。而在南部的马里乌波尔，一家大型钢铁厂中弹，发生大爆炸，工厂将要长期关闭。当地被俄军围攻多天，有居民趁着空袭暂停的间隙，在路边挖掘坑洞，将遇难者遗体匆匆掩埋。当地目前仍有40万居民，水电食物供应早已经中断，不少人一直在地下室躲藏，依靠仅存的土豆等食物过日子，部分人则选择离开。马里乌波尔市政府则发表声明称，在过去一个星期，有数千当地居民被强迫撤离到俄罗斯。南部另一城市尼古拉耶夫一座军营日前被多枚俄军导弹击中，变成废墟。事发时士兵正在睡觉，估计有至少40名海军陆战队士兵死亡，如果消息属实，将是战事爆发以来乌军伤亡最惨重的一次。俄罗斯国防部则通报，俄军在19号晚上到20号的上午再次利用远程精准武器摧毁乌克兰军事基础设施，当中包括再次发射匕首高超音速导弹，摧毁尼古拉耶夫的军用燃料储存设施，另外又在黑海发射口径巡航导弹，摧毁北部城市涅任一个负责修理乌克兰装甲车的工厂。俄乌战事今已持续了25天，西方分析认为俄军因为后勤问题，前线得不到足够补给，过去一星期并没有取得什么战果，战局陷于焦灼。乌方更声称战事至今已有14700名俄军阵亡，包括6名将领。俄方则声称摧毁了乌方超过200架无人机、数以千计的装甲车辆、火箭炮等装备。俄罗斯电视台则报道，乌东亲俄武装控制的顿涅茨克遭到炮轰，一所幼儿园损毁，两人受伤。武装人员表示，当地每日都遭到炮击，他们也会发炮还击。而在西部的赫尔松，几百名乌克兰人走出马路，阻止两辆俄军车辆前行，他们高呼口号，要求俄军回家，两辆军车最后掉头离开。凤凰卫视综合报道。负责欧洲事务的乌克兰副总理斯特凡尼希纳20号对本台表示，乌俄战事目前变得更加严峻，乌方仍然寻求停火谈判，但绝不会放弃备战领土主权。
此外，虽然欧盟没有即刻停止从俄罗斯进口油气资源，但是他有信心看到欧盟对俄制裁措施会起到效果。俄军在20号再度发射高超音速导弹，摧毁乌克兰军方使用的燃料储存设施。在乌克兰南部城市尼古拉耶夫，当地负责修理乌克兰装甲车的工厂也遭到俄军口径巡航导弹袭击。此外，在交战激烈的南部港口城市马里乌波尔，乌克兰总统顾问阿列斯托维奇承认，当地将完全落入俄军手中。Overall, in these 25 days of the war, Russian Federation has taken losses which were incomparable to the losses in Iraq and Syria. Over 14,000 killed in action among the troops of the Russian Federation. Also, a lot of military equipment is lost.And during the bilateral negotiations on peace agreements, we feel the consequence of that. 虽然乌克兰希望欧盟能够在政策层面给予更多支持，加大对俄罗斯的制裁，但欧盟为了确保市场不受冲击，不愿立即停止进口俄罗斯的石油和天然气。作为欧盟最大经济体国家，德国已经表示无法立即终止从俄罗斯进口能源。而保加利亚政府也说，全国所有能源都依赖俄罗斯进口，现阶段没有选择。曹杰 from Phoenix TV Hong Kong, Deputy Prime Minister, how frustrated do you feel about the some EU countries still refuse to import the oil and the gas from Russia immediately? Thank you for the question. Indeed, for the countries of the European Union, it is a very complicated decision regarding this embargo on petroleum products and trade with the Russian Federation. But it is also clear that there are other tools to impose restrictions, and most European Union countries are ready to apply them. It's a subject of negotiations, and we are confident that these sanctions in this sector will be imposed additionally.目前欧洲对于俄罗斯的态度还是非常强硬的，像是英国首相约翰逊早前就表示，除非俄罗斯更换领导人，否则英俄关系不可能有好转的机会。另外，美国总统拜登会在24号到访布鲁塞尔参加北约特别峰会，借此展现盟国对于俄罗斯的强硬立场。凤凰卫视曹杰、张顿、李国富的报道。俄罗斯联邦国防控制中心主任米金采夫19号表示，俄军准备在马里乌波尔开通绿色通道，保证放下武器的人离开，但是基辅拒绝了这一提议。马里乌波尔连日来战斗激烈，本台记者到了马里乌波尔北城，采访了当地居民以及正在撤离的民众。我们现在呢位于马里乌波尔的北城，记者的身后呢，这就是北城乌克兰军队的这种阵地。当然了，在北城呢，我们可以到处可以看到这些没有爆炸的这种炸弹。当然了，目前在马里乌波尔的这种巷战呢仍然在进行之中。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бабушка. А? Как вас зовут? Меня Савельевна. Савельевна, да.Сколько вам лет? 82-й год, сижу в подвале месяц. Месяц? А да. Там вода у вас есть была? Ничего у нас нету. А как вы кушали? Ни хлеба, ничего нету. А вы как жили? А вот живем, вот дали вот две банки. А эта банка сейчас где взяли? А вон там впереди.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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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Вы сейчас куда?А вот я живу в подвале. В подвале живете, да? Да. Я проживаю на Куприна 67 в городе Мариуполе. Я не знаю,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ребят. Просто спасите нас. Мы уже не можем. Я уже 12 дней лежу в подвале. У меня глаз нету, потому что я постоянно бьюсь. Фонарей нету.Света нету. Я не знаю, что делать, ребятки. Просто спасите, пожалуйста.
可以看到呢，在目前马里乌波尔的这种战斗还远远没有结束。包括俄罗斯开通了两条人道主义的通道。我们一会儿到通道上去看一看目前难民撤离马里乌波尔的这种现状。看到在出城的这些车辆中呢，有很多这些车辆的毛人尼斯卡克斯洛。Как вас зовут? Алексей. Алексей, да. Вы сейчас куда? Ну, я не знаю, от города куда-то с Мариуполя куда-нибудь. Куда-нибудь бы. А у вас это мама, семья? Да, мама, дядя и племянник. Сколько? С 12 февраля до сегодня жили в подвале. А что там ели? Все, что было. На улице варили, картошку варили, пюре, не пюре, овсянку варили. А вода что-то там ничего было? Ничего там нету, ничего нету. Воды нету, ничего нету. Вода закончилась еще недели две назад, наверное. Вот это вот район, где автостанция, там вообще ничего нету. А вы сейчас это там это какой желательно? Как получится. Благодарю вас, все будет хорошо. Давайте, спасибо. 当然了，可以看到，在这些这种难民的出城的移动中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些车辆没有任何的玻璃，而且呢，在战争中我们可以看到，特别是受打击的就是这些民众，包括这些车辆都标志着阶级，这就是标志着孩子的意思，是防止双方之间的这种射击呢，对孩子们造成一个伤害。那么以上呢就是凤凰卫视卢宇光、尹力、鲍载中、萨维在马里乌波尔北城的报道。稍后回来带您关注更多消息，一会儿见。回来带您继续关注，国家卫生健康委疫情应对处置工作领导小组专家组组长梁万年表示，中国当前强调坚持外防输入、内防反弹总策略以及动态清零总方针。我们要坚持总策略总方针，就是要巩固我们来之不易的防控成效，这也是习近平总书记反复强调的，坚持就是胜利。因为我们用两年多的这种防控的实践，已经形成了一套我们的一些防控的理念、策略和具体的打法，有效地保护了人民群众的身体健康和生命安全，也有效地平衡了经济社会发展和疫情防控的关系。可以说，中国在这方面我们取得的成绩是来之不易的，必须倍加珍惜。在这个时候，不能有丝毫的松懈和麻痹。梁万年指出，近一个星期，全球新增确诊病例反弹，四成以上集中在中国周边国家和地区，外防输入压力持续增加，本土疫情也是发展快速，多省出现以奥密克戎变种病毒为主的疫情。另外，由于公众产生大流行已结束等误解，加上中国整体防疫效果一直较好等原因，一些地方政府和公众难免产生麻痹松懈情绪。梁万年表示，坚持动态清零的总方针，除了要快速发现疫情、处理疫情，还要做到精准，用最小成本来取得最大效益。再来一起聚焦台湾，台湾今天都有哪些新闻焦点呢？由驻台北记者蓝静图来告诉大家。静图早上好，接下来把时间交给你了。杨子早安。台湾方面的报纸焦点来看联合报的消息，年底就要举行地方选举，最新的民调显示，在六都直辖市的施政满意度上，国民党籍新北市长侯友宜的满意度是最高的，91%，接着依序是桃园市长郑文灿、台南市长黄伟哲、高雄市长陈其迈、台中市长卢秀燕，而台北市长柯文哲满意度61%，敬陪末座。接着看中国时报的消息，台湾本土新冠疫情看似趋缓，但是目前仍然有六条感染源不明的传播链，而境外输入病例已经连续两天破百，感染科专家就忧心台湾疫情面临内忧外患夹击，一旦无法控制岛内的不明感染源，本土疫情很有可能会死灰复燃。
而采访重点要关注，有不少的台湾民众为了要防堵疫情接种新冠疫苗，不过部分民众是出现了不良的反应。根据统计，有超过4000件的受害救济申请案，但是只有少数案件获得赔偿。国民党立委今天要协同受害者家属出面争取权益。另外，俄乌军事冲突导致全球的原物料价格上涨，台湾多项农产品都是出现了供需失衡的问题。农委会的官员今天将会到立法院来说明因应策略。那么相关消息，台北站都会持续跟进。接下来时间交还给杨子。好，以谢谢镜头带我们了解到了今天台湾方面关注的重点资讯。稍后回来呢，会带您关注财经方面的消息。一会儿见。欢迎回来，再来一起关注美国股市。虽然俄乌局势仍然紧张，但是美联储启动加息周期利好市场气氛。美股三大指数上周是全线反弹，升幅更是2020年11月以来的最大。道琼斯工业指数呢是结束了之前五个星期的跌势，全周上升 5.49%。而标普500指数和纳斯达克指数也是终结了两连跌，分别上升 6.15% 和 8.17%。本周公布的主要经济事项不多，投资者比较关注的是包括周三发布的二月新屋销售、周四公布的二月耐用品订单和三月 PMI 初值，以及周五出炉的三月密歇根大学消费者信心指数中值。再来关注香港股市，香港股市上周呢是经历了波涛汹涌的行情，终于结束之前连续四周的跌势，并且录得相当幅度的反弹。恒生指数在之前四个星期是累跌超过4300点之后，上周初受多重利空消息的打击越跌越深，周一是重挫超过1000点，失守20000点大关，创出了超过6年新低。而周二呢是再暴跌超过1100点，跌破了19000点的大关，再创超过6年收盘新低，并且打破了2012年6月5号以来的盘中新低纪录。但是中央释出明确的支持，激励恒指周三是暴涨超过1600点，升幅高达9%，周四再次暴涨1400点，涨幅超过了7%。全周恒指收复21000点关口，累涨4.17%，而涨幅呢是六个星期以来的最高。沪深股市的走势也是相近，在连续两天明显下跌之后，周三是大幅反弹。沪指攀升超过3%，是超过20个月最大涨幅。之后周四和周五每天上涨超过1%，但是无法全数扳回前周的跌幅，全周沪指下挫1.77%。再来一起看一下今天香港经济日报的报道，报道是提到了美国加息，但是香港没有及时跟随，反而激发不少的准买家趁业主仍有价讲的时候入市。周六周日看楼的数量是上升了2至3成，而十大屋苑是录得了大约23宗成交，创下了10个月以来的新高。那么在成交当中呢，不少是质优并且同时肯减价的单位，所以业界形容目前的二手楼市是属于旺丁未旺价。我们接下来再来关注的是有关于美国白宫发言人普萨基20号表示，总统拜登本周将会前往欧洲出席北约领导人紧急会议，但是没有前往乌克兰的计划。拜登在周末期间一如往常返回家乡特拉华州度假，20号的早上还和第一夫人吉尔在海边寓所附近的郊野公园踏单车，夫妇两人呢当天稍后已经返回了华盛顿。拜登本周将会前往欧洲出席24号举行的北约领导人紧急会议。白宫发言人普萨基在社交媒体发文表示，拜登的欧洲之行将会继续聚焦动员全世界支持乌克兰人民对抗俄罗斯的入侵，但是拜登没有计划前往乌克兰。日本首相安田文雄20号到访柬埔寨，并且与柬埔寨首相洪森举行会谈。洪森在首都金边为安田文雄举行了欢迎仪式。柬埔寨官员表示，在当天举行的会谈当中，安田文雄与洪森就多项议题上的合作，包括贸易与投资、教育、基建、国防与安全以及后疫情时期的复苏进行了讨论。安田文雄此前还向柬埔寨独立纪念碑献花，并且向柬埔寨前国王诺罗敦西哈努克的雕像致敬。日本呢是继中国之后向柬埔寨投资最多的国家，日方曾出资新建横跨湄公河的大桥，修建了连接金边与周边省份的主要道路，还帮助升级了金边市内的自来水和污水系统。
感谢您搭乘今天的凤凰早班车，祝您开启全新一天，再会。